Hello， 大家好，我是凯拉的 Pan。那么今天我们回到来这个 List of 这个 Pokemon Black 2 and White 2 Pokemon Black 2 and White 2。然后这一次呢，我们现在在这条路，那么我们现在就要去探险我们的加盟大道。加盟大道的哇，可以骑自行车进来的。哦，不知道这里有什么事情呢？麻烦了，我也很忙啊。啊，你来的正好，有些什么事吗？欢迎来到加盟大道。如你所见，现在这里什么都没有，只是一条街道。啊，抱歉，还没自我介绍，我是加盟大道的老板。大道有老板了吗 ？OK， 这个是加盟大道的老板。我的梦想是创造一个很多人来的热闹街道。这个人的梦想实在是很大，好奇怪的梦想。通常的人的梦想都是创造一个很多人来的餐厅、很多人来的游戏中心或者很多人来的地方之类的，很多人来的什么什么之类的。可是这个是很多人来，这个他的梦想是要创造一个很多人来的热闹街道。这个梦想真的是让人觉得不可思议，但是没有人来管理，搞得我现在。我想到了，你看起来是训练师吧，还在各地冒险，我想你帮我去找找人。 What the heck? What the hell? 怎么样，愿意试试吗？我为什么要帮你呢？你是谁啊？你是哪一根葱？而且为什么你是一个男生，你周围会有这么多个女生呢？你可以给我一个吗？我不帮你。我想到了，你知道了吧？这个游戏真的是让人觉得好靠北啊。谢谢你，那么先告诉我你是一个怎么样的人吧。你想向全世界的人传达的口癖什么，那个字怎么念，叫口癖吗？是什么？注意，你输入的文字将会通信给对方，请仔细思考后进行登录。你的口头禅是全世界的玩家都可以看到。我的口头禅啊， Hello 大家好，我是 Carol 的 Pan， 这个是我的口头禅吗？而且他只给我一个、两个、三个、四个、五个、六个、七个、八个，他只给我八个字。我的口头禅要八个字罢了。这样的话，我决定，这个真的是太令人难以置信了。我的口头禅只给我八个字，那么我就要说一些我听不懂的话。OK， 这个就是我的口头禅。原来如此。那么感动的时候会说什么呢？最好是第一次遇见的人也能传达到的全球性的话。麻烦了，我感动的时候我会怎么说？感动的时候我就会，我没有按到 T 吗？麻烦了，这家伙。被逼要用我的滑鼠来，真的是麻烦。等，为什么打不到 T？ 我要大字母的 T 没有吗 ？OK，What the heck？我要大字母的 T， 可以给我个大字母的 T， 拜托。哦，在这里嘛，靠北。OK， 我感动的时候我就会说这一个。什么鬼东西？和我想的一样，只有你了。除你之外，别无可能。What the？ 老板，差不多该进行下一个工作了，我们去后面的房间进行吧。啊，对了，我差点忘记了，还有你们。秘书们，我们去下一个房间吧。情况就是这样，剩下的就拜托你们了。我们去开房吧。是，你慢走。Oh my god！ 初次见面，请问应该怎么称呼您呢？对您的称呼是，你叫我……哇，为什么称呼可以这么长？
我的称呼可以这么长的，然后我的口头禅只有八个字，我的称呼他给我这么多个，他给我这么多个，我的称呼他给我一个、两个、三个、四个、五个、六个、七个、八个、九个、十个，我的称呼他给我十个位置，我的口头禅他只给我八个位置，这个真的是难以置信。Carol 的 Pang。啊，不要了，你不要叫我 Carol 的 Pang， 你叫我雨剑好一点，你叫我雨剑。雨剑是我的真名 ，OK。雨剑，你就是这个街道的负责人了 ，What the heck？ 我才刚刚进来，我就是变成这个街道的负责人。我才一踏进来，我就是负责人。请将这现在还什么都没有的街道变成人流如织的美丽大街吧。发展街道的方法，我会向您说明。准备好了之后，请再和我说话吧。哇，这个街道。这街道好长的街道，这里有个房间。Hello， 右键有什么疑问吗？啊，没问题。OK， 好了。Eugene 的办公室，Oh my god，Eugene 的办公室，哎，我妈的，我只是在 Pokemon 的世界里面，你只要经过一条路，你就会变成老板了。突然间，我真的不敢相信这个是什么样的世界。你经过一条路，你就变成这里的老板，你还有一间办公室在这里。这里是加盟大道和人流发展、和人交流发展的大通路。Oh my god， 难以置信，我太难以置信了。哎，我们来到另外一个城市来。雷文士满心等待加盟大道开心店而插身。雷文的道馆首领小菊儿是时尚模特，好想看看他的猫布啊。我想去金轮镇月儿同心站在什么地方。我们来到新的一个城镇了，可是现在有点不现在 我们先回去刚刚那条道路，因为我们还有一些地方是还没有探索完的，现在我们就去探索完吧。原来加盟大道是直通雷文镇，所以我们现在去这里我们还没有探索。埋藏在沙漠中的古代之城，记忆也总有一天会被掩埋。观光沙漠，哎，什么鬼来的？ OK， 这里是另外一个我们没有探险过的地方，所以我们先要去观光沙漠探险呢，还是要去雷文镇探？我们要去雷文镇先，还是要去观光沙漠先呢？这个真的是一个要值得思考的问题啊。OK， 我决定我们先去雷文镇吧。我们先去雷文镇，我们先去雷文镇，然后过后再去观光沙漠。因为雷文镇有个道馆，我们可以在观光沙漠里面进行训练，所以我们现在先来雷文镇探险，先来雷文镇看看这个是一个什么样的城镇。每次来到新的城镇就会非常兴奋，非常开心。这是什么鬼地方来的？请问，为什么又是这么大的城镇？这里有个解麻药，哦，一个超级大个的差不多娃娃。Hello， 差不多娃娃。听说小丑装还有画上眼泪标志的，这个就是这里的道馆吧，这个城镇的道馆。啊，挑战者吗？非常抱歉，道馆首领出去了。不过我知道他去了哪儿了，他应该是在游乐园入口附近乘坐喷气过山车的房子里。哇，这里有的坐喷气过山车哦，这个是一个不错的城镇看起来。你干嘛想和我对战吗？不太想耶。那就一边去，我最讨厌小孩子了。好了，那么我跟你对战吧。如果你输了，就要马上离开这里。
哎呀，来吧来吧，我不觉得我会输啊。大姐姐，震动，震动，震动，绵绵，嗯，我有点害怕耶，其实我不管用什么我都会中，我怕我会静电。算了，静电就静电啦，不要担心，我觉得我真的会静电，我咬他之后看到吗？他在充电 charge。哦，你要 charge 到几时呢？out， 拜拜绵绵，再见了绵绵。你是谁？我还没在那家伙的房子里见过你，也不像是组织和医院的人，莫非是来对战的，还是说想坐摩天轮的？算了，总之我们一起坐摩天轮吧。 What? What the hell?这个就是哦，你所谓的摩天轮，哇，我们外人看起来像不像是年纪相差悬殊的恋人啊？有点像。哎，你几岁啊？请问。就这样不要动，没错，一直就这样啊，好痛啊，你到底是想对我干什么？在摩天轮里面做出这种不道德的事情出来，不能看窗外，只能看着我。你在说什么鬼啊，妈的，你说什么？你以为我是你的谁啊？他说他最讨厌小孩子了，靠北，你这个太好了，你是第一个诚实的人，你是一个诚实的人，稍微动一下可能就会没命了。没错，我被那家伙的组织盯上了。啊啊，没事，你不相信也没事，人只要相信，想相信的事，活下去就行了。但是你一定要记住，只要我没事，世界就会和平。不然的话，你也祈祷着我们还能再见吧。啊？你是谁啊？请问？为什么这家伙说的话这么奇怪 ？What the？ 有点奇怪，这家伙。算了。喷气过山车和摩天轮，先坐哪一个呢？孤鸥。喷气过山车的好处就是可以发自内心的咆哮。哦，皮卡丘，OK， 这里有喷气过山车，好像这个是什么？闪光的喷气过山车，原雷文精灵道馆。哦，我们来坐坐看。呼，这是什么鬼东西？这个喷气过山车的话，你先要坐上去，然后是平台，也就是落脚点，在那里可以切换路线点，期间打倒对手，喷气车也会继续前进，朝着终点出发吧。What？ 哎，我要在这里前，我要在那里开始啊？哦，上去。喂喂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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什么问题？现在要打倒对手嘛？来吧，交给我，小屁孩。哎，你不是要战斗的吗？更换了路线点，路线改变了。哎，你这是在玩迷宫吗？等等，我还没有了解这个地图是怎么样。你现在在给我玩迷宫，你是想怎样？喂喂喂，给我坐上去！喂。开走了 ，what the fuck？ 他直接开走了，怎么可以这样？拜托拜托，给我坐上去，我要怎么按啊 ？OK， 要按，原来要一直拼命的按 A， 他才可以给你坐上去啊。哦，你要下车的时候要按 A， 如果你要下车就按 A， 不要下车的话就他就会直接就什么都不要按，他就直接带你去下一站了。哎。喂，放我下车！喂，我明明已经按了 A 啊，你要我按什么？请问，放我下车，放我下车。OK，
我根本不懂我要按什么，我就是一直在拼命按罢了，我根本不懂要按什么。加速加速，不断加速，你不是要挑战我的吗？哇，很乱耶，我都不懂，我以为这是什么鬼。拜托拜托，让我上车。哎嗨，哎 hello， 很久哎，这里的车，这里的服务位。你好，乘坐过喷气过山车的感觉如何？在过山车上锻炼出来的速度，靠速度来压倒你。啊，来了来了来了，废话多过茶。斑斑马，斑斑马。哦，它是 electric type 的嘞。哦哟，好痛哦！我觉得我好像死掉了。我好像死掉，哎，没有死，哎，不了，太危险。交给我们的 Timo 还不能上场，交给我们的 Sobi。Not very effective。哇，很痛哎，命中要害，靠北啊，命中要害，电击。哎，电击对他也没有效，我是神经病吗？我傻了，我干嘛对他用电击啊？避雷针，还是避雷针，还可以躲过。那么我就要好好的报答你啦，报恩。哇，这什么鬼东西啊？他有 fire type 的绝招，他有 fire type 的 move， 这只东西要恐怖啊！我的天哪、啊！太恐怖了，这只斑斑马！哇，7680块钱呢！OK， 不要说废话，让我上车。哎，哦，哎，别 ，OK， 我差一点上不到车，我根本不懂要按什么下车的时候。呜呜，好刺激哦，好刺激啊！怎么办？我没有坐过这么刺激的过山车了。车呢？让我上车。哎 ，Hello， 小姐，怎么一个人坐啊？这喷气过山车也差不多要走到头了。我也是被小菊儿大人锻炼出来的心灵训练师，不会轻易就让你赢的。来吧。大小姐，克雷特，绵绵，天空下起了绵绵细雨。绵绵绵绵，一大堆绵绵，交给我们的 TF， 我们的 TF 是 Grass type， 所以绵绵对他应该不会太有效果吧？嗯，我们已经学会了百万吸收 Mega Drain， 我们来试试看 Mega Drain 的效果。我觉得对他应该不会太有效吧 ？OK， 看到吗？根本没有什么效果哎，他在充电，他在充电，用我们的绿叶旋风，没有打中，靠北，没有打中，又没有打中，什么鬼都没有打中。Oh my god， 没有效果哎，哈哈哈，没有打中，寄生种子。为什么他一直没有打中我的？是怎么一回事啊？他哇，他的电击完全没有打中我哎！他要哭了。
好了，拜拜了，再见了，绵绵。你一直都没有打中我，我真的是为你感到悲哀。哦，提莫22 level， 耶！扣押是什么？对方不能使用携带的道具，训练师也不能对那只精灵使用背包里的道具。OK， 这个感觉上是一个垃圾招，所以不需要了。哇，这里的人全部都是有钱佬、有钱婆，超多钱啊！任何你这样有才华的训练师交手，我很荣幸。哦呦，哦，我头晕了，头晕了，头晕了，好好刺激啊！让我下车，拜托，好刺激。等等，这个好像还没有结束是吗？哎，结束了，结束了。你是哪位啊？请问？哎，你不会是来找馆主的吧？这就遗憾了，正好错过了，馆主去道馆了。What？ 作为来这里的纪念，带上这个吧。解麻药，好棒！这里的纪念品就是解麻药啊。等等，我想做多一次这个，这个360度的回旋，360度的旋转，我好兴奋，我要再转多一次。拜托，让我做，让我做，哦。让我做，拜托拜托，呜，好兴奋，呜，我不要下车，好爽哦，超爽的，超爽，红色红色，来来来，车来了车来了，让我上车拜托 ，OK。哦，到了终点了吗？这里就是回来了嘛。OK， 我们回到来了。道馆，所以道馆首领又回去了道馆。这靠北，这个道馆首领真的是玩野啊！这个就是道馆首领。哦，怎么样？吓了一跳吧？这道馆就是一个光彩夺目的时尚秀的舞台。总之，先给你这个吧。得到了美味水。这个精灵道馆要不断的打败舞台上严阵以待的模特训练师才能继续前进。另外，电系精灵比较怕的是地面系的技能啊，但是电夺飞主的话，地面系技能是无效的，一定要注意。哈哈哈哈哈，来的非常非常好，非常非常好。这些就要交给我们的 Timo 啦 ，Captain Timo。这里的道馆就交给你了。Timo 是 Ground Type Pokemon， 对电系是 Super Effective。所以这个道馆就要交给提莫来收藏了。OK， 那么在这之前呢，我们先回去雷震室。雷震室还没有探索完呢，不知道会有什么样的东西。作为聪明懂事的奖励，又到游乐园来了。这是包小猴也一起来了。这是什么啊？音乐大厅，装饰音乐舞动等于感动，装饰加音乐加 舞蹈等于感动。提示板，音乐会场随时都会募集参加者，参加次数越多就能得到好的装饰品。和精灵的配合简直是天衣无缝。哇，这里好多建筑物啊。哎，什么？这是什么？大型运动场，棒球和足球。我有一只和我崇拜的球员一样的精灵。室内大型运动场的棒球选手们正在练习，普通人也可以去围观。哈哈哈，我是棒球选手。我的手受伤了，没办法签名，抱歉啦。对了，你在训练师卡上的签名是怎么样的呢？好废啊，这里的人都是废柴吗？呜、哦，一个球就能让人和精灵都喜笑颜开。
运动真是不可思议。我可以做吗？不能做耶。我看不到啊，老大，你给我看好吗？我看不到东西耶，不给我看，我看不到 有人在练习是什么，你要我怎么看啊？这个可以上去是吗？ OK， 可以上去。哇哇哇哇，这什么鬼地方？小时候我和精灵一起练船接球，我还挺强的，一定会漂亮的打败你。为什么会有，妈的，为什么这里会有 trainer 靠北？ What the heck， 棒球选手。哇，这里原来还有 trainer 啊，我不想打耶，我不是很想打耶，怎么办？哎，我们的提莫首次上场，提莫首次上场。扔鲨鱼是什么招？我完全没有用过提莫，我不知道耶。喂喂喂，哎呦，哦 ，OK， 这个是先，哎，这个我忘记叫什么了，什么我忘了叫什么名，感觉上我会死掉哎，还是不要了。我如果被包厢猴打死就不好玩了。我的天哪，我的 Pokemon 冻过水了，全部都，我的全部 Pokemon 都 low HP。Ouch！ 喝一个美味水吧，非常美味的滚水，非常美味的开水。好痛啊！我的天啊！爆你，爆打你了！哎，够了哦，痛死人！爆打你！冷水猴，妈的，冷水猴！可是林北没有命啦，林北没有命，打不过你啊！哦，这个是 Fire Type Move 来的，它不是 Water Type， 还是 Fire Type Move？ 我的天哪，用一个解麻药，拜托！解吗？哇，这个战斗真的好贵啊！啊、哦，好烫，好烫！开水不是我的 type。I fuck you！ I fuck you！ 我恨死你，死冷水猴！明明是冷，明明是冷水猴，都是冷水，结果竟然会用开水！Oh my god！ 真的是恐怖啊，这个世界的 Pokemon。Oh shit! Super effective! No! 别死！诶 ？What? What? Water type move 竟然会烧伤的 ？What the heck? 真的，这个到底是什么世界来的？这到底是什么世界？我不明白了，我不明白这个是什么世界了。这个世界真的是让我觉得难以置信。Water type 的 move， 结果 Water type 的 move 对 Tiff 没有效果，对 Swabby 竟然是 normal effective。这个真的是有点怪怪的感觉啊。花叶猴，哦，我们的痛也是身受重伤啊。我的天啊，这场战斗好贵啊，用了我好多 HP， 用了我好多 item， 不要咬我，拜托。OK， 先寄生终止。啊，没有效果，为什么没有效果 ？OK， 对不起，对不起，我不敢，我不，我错了，我错了，对不起。Tone 交给你上场了 ，Tone。这三只猴子都打到我半死啊，用了我很多 item。我要咬死你！哦，寄生终止 ，No， shit。Oh shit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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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shit， 死定了死定了，这次死定了，我真的是 item 用完了，我的天啊！解麻药解麻药，
我的天哪，这场战斗真的是，哎呦，躲龙哦 ，Oh my god， 我一定要 one hit KO 他，起死回生 ，Oh shit，fuck， 两只 Pokemon 倒下来了 ，Oh no， 这个是我们第一场 Pokemon Black Two and White Two。应该是第二次吧，我记得曾经也是有试过一次，这个应该是第二次，我们全军覆没。第二次，我记得曾经也是有一次，如果我没有记错的话，曾经应该也是有一次，全军覆没。Oh no！ Oh no！ 全军覆没，我们现在还不能买 revive， 没有 revive。没有 revive 可以用，所以全军覆没了。我不想用 TF 跟你打了，浪费我太多钱了，我不想跟你玩下去了。啊、哦！全军覆没，我的天哪！900块钱，眼前一片黑暗，啊！带着疲劳过度导致濒死的 Pokemon 精灵们匆忙赶往精灵中心。啊，好丢脸啊，真的是没有想到竟然会遇到三只猴子，被打败的这么离谱。好了，我们要买一点东西啊，浪费好多好伤药，我要买一些好伤药，三个。然后解麻药，等等，四个，一直被解麻，真的是一直被麻痹，真的是够恐怖啊！这里的 Pokemon。好了，暂时就是这样子。哦 ，Rebel 顺便买 Rebel， 买七个。OK， 没事了。好丢脸啊，我的天。哦哇，飞云师的 What the fuck， 怎么来到飞云师的，为什么来到飞云师的 Pokemon Center， 我真的不明白。 OK， 所以如果你的 Pokemon 全军覆没之后，他会来到你上一个所去的 Pokemon Center。 啊、哦、我的天啊，我上一个所去的 Pokemon Center 竟然是飞云师，这么遥远的城市，我的天啊，我的妈呀，我要走回去雷文市，哇、哦、好辛苦啊，我的天啊，雷文市怎么这么遥远啊，我的妈妈。哎，走开了，妈的，那个人撞到我，好遥远的雷文市啊，我的天啊，又是你，你又要跟我战斗，我操你啊，不啊，每次都是你，每次都是同样的 Pokemon， 两个都是16 level，每次都是你们啊，不过也好，刚好可以让我的提莫练招，让我的提莫练。哦 ，what？ 自信过剩，攻击提升了，自信过剩啊！啊，交换把玛丽露的话有点不太好，要给我们的 TF。好，各位，我觉得我们现在要做的一点呢，就是我要练我的 Pokemon。 我们的 Pokemon 现在老实说真的太烂了，所以来到雷文市马上就被打败掉，真的是不太好啊，这样的话。好了，那么各位，今天时间差不多了，我们先找这个哦 Pokemon Center 在这里。好了，我们来这里的 Pokemon Center。
那么呢，我要想办法让我的 Pokemon 的，我让我的 Pokemon 都，哎，不要吵。OK， 我们要想办法让我们的 Pokemon 训练成 level 高一点，因为不然的话，真的是越来越难了。这里的 Pokemon 们都很强，这里的训练师都很强，所以我们要加油点。红碎片。哎，等等，我记得反卷是有一个用碎片交换就能教授精灵技能的工匠哦，可以教授精灵技能。哎，你是谁呀？喂，啊，你是训练师吧？不过能进试炼房的只有更强的人，没错，要赢了冠军就可以进入试炼房。我有说我要进去没？我只是经过罢了，哎，我没有说要进去啊。好了，各位，今天时间差不多了，我们下次再继续更多的 Pokemon Black 2 and White 2，大家再见，拜拜。